甲流千万别硬扛了，小心一人感染全家传染。像我们医院那些儿科、呼吸科都是挤满了来看流感的，大部分都有发热、咳嗽、咽干、咽痛、身体怕冷等症状。其实这些症状古代也有，但是那个时候没有甲流这个说法，大多被辩证为风寒感冒，兼有里热。这碗出自张仲景的大青龙汤就能对症用得上。我们取麻黄18克、桂枝、甘草、杏仁各6克、生姜9克、大枣10枚，再加上9克石膏一起煮水，能发汗解表、兼清郁热，适合咳嗽咽痛、怕冷身体却发热的情况。你学会了吗？